你有没有发现，坐长途飞机的时候特别容易肚子上，一直想放屁，连打嗝都变多了，甚至于胀到会觉得完了，我是不是要大便了？你知道吗？这其实真的有科学道理哦。飞机飞到高空的时候，虽然机舱会加压，但是机舱的压力还是比地面还要低。那根据物理学的波义耳定律，外界的压力下降，气体的体积就会增大。所以你肠道原本存在的气体到了高空，体积就会膨大大约1/4。也就是说，不一定是你突然间制造了更多的屁，而是你肚子里面的气体变大了。胃里面的气体往上排就变成打嗝，往下排就变成了放屁。那该怎么办呢？第一就是不要一直憋屁，气体就让它排出去，肠道里面的压力就会下降。那至于要怎么样才能够无声无息的放，大家如果有什么降噪秘诀，也欢迎留言分享一下。第二就是长途飞行的时候呢，记得要定期起来走一走，活动身体，不只是为了下肢循环，活动也有助于肠胃蠕动。第三，如果你本来就很容易胀气，上飞机前或是飞行的途中，也可以少喝气泡饮料，也不要突然间吃很多容易产气的食物。所以下次坐飞机一直想放屁，不见得是飞机舱害的。我现在呢在杜拜机场等转机，接下来我还要坐8个小时的飞机，祝我幸运吧。